妈咪的宝宝都在鸟巢了吗？谁要跟着我一起唱妥协啦？纪念一下你们过去的爱情故事好吗？就为了进入一个世界，这情节重复了一和一遍，才发现是你的心和眼，是不是重演我？没有前男友。只有前偶像，没有前男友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和老吴同学又来看演唱会啦。这一次是蔡依林鸟巢 Pleasure。蔡依林，你是真的不会唱是不是？会一些吧，80后很难完全不会。现在是6点24分，我们开始走路啦。熟悉的机位跟薛之谦的那个进场机位一模一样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人潮，哇，真的很壮观哎，不愧是蔡依林。话说你们都是从哪首歌开始听蔡依林的呢？我是从99年她的首张专辑1019入坑的，那个时候我才只有9岁，很多个夜晚我都会趴在书桌前写作业，耳机里循环的全是她的歌。那个时候总觉得习题总也做不完，但耳机里的她又飒又勇，像一道很远的光一直陪伴着我。小时候我还单纯的认为长大以后我也能活成这样闪闪发光的样子，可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就渐渐淡出了她的音乐世界，不再听她的歌了。如今20多年过去了，他还站在舞台上，而我也终于来到了离他最近的地方。很多化着应援妆的小朋友，好可爱。等团子长大了，我们也带他来，好不好？他以后喜欢的偶像，可能我们都不认识，我会为了我女儿去听的。到了，我们要过安检啦，进场啦！哇，里面已经好多人在坐了。谢谢，走，看一下我们跟舞台的相对位置。在非常的侧面，耶，入座啦！因为我们这次的位置实在是太偏了，所以像我们看不到发生了什么，真的只能听大家的反应。开始了！一个浪卷的理由。自暴自总想，自暴自谦要，自责自泪，自己看到自己犯的那一条。为什么梦到你这不是一个梦法？为什么你的靠近不是一个红茶 ？I like the way。妈咪的宝宝都在鸟巢了吗？不得不承认，妯娌的现场实力真的是太恐怖了，灯光视效伴舞每一秒都是教科书级别的，周围的氛围也在燃烧，几万人都在尖叫，但我和老吴吧却陷入了一点尴尬，因为那些新歌我们真的不会唱，那种感觉也挺妙的，就是你明明激动着，但就是有点不知所措，直到80后终于有共鸣。好不容易，我终于彻底跟上节奏了，开始在那儿群魔乱舞。结果我一扭头，老吴他还搁那儿蒙着呢。
许太久，每天一回怎难自由。有多久没有在北京跟大家见面啦？10年前你们在我身边吗？孩子们都长大了耶，妈咪也长大了。接下来呢，谁要跟着我一起唱妥协啦？说实话，妥协的前奏刚响起来的时候，我其实特别开心，心想可以好好的酣畅淋漓的大合唱一把了。我都做好准备了，跟着第一句歌词就吼出去。没想到，从来变着淹没，负责每个表演错都改变，就为了进入一个世界，这情节重复了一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就可能是这个前奏实在是太熟悉了，就感觉看见了很多年前，我还是一个小女孩的时候，无数个夜晚里在书桌前熬着夜学习，每做完一门功课换另外一门科目的间隙，就只有那几分钟的时间是属于我自己的，我就会赶紧戴上耳机，把磁带里的蔡依林音量调到最大。那个时候她的歌不单单是歌，是陪伴，是避难所。10几岁的我不知道未来会在哪儿，也不知道会过怎样的生活，甚至不知道自己能不能考上最想去的学校，唯一知道的就是今天必须要继续努力。今天呢，我就坐在了他的台下，就在这个巨大的发着光的鸟巢里，化了精致的妆，身边有爱我的人，甚至能和几万人一起听到他现场传来的声音。那一刻，我真的可能在想，要是有时光机该多好呀！我有点想回去见见当年的那个小女孩，告诉她说，看见了吗？那个丢脸抹眼泪的大人就是你呀！我还想谢谢他，谢谢那个会迷茫会害怕的他，谢谢他在无数次想放弃的边缘，笨拙地选择了再努力一下。现在30多岁的我，虽然还没有闪闪发光，但总算没有长成自己讨厌的大人的样子。所以你看，蔡依林真的是有魔法。舞台上的她40多岁了，依然在拼命旋转，依然在野蛮生长。看着她，我突然就不再害怕变老了。她站在那里，展现了一个女孩可以如何穿越时间，依然保持旺盛的生命力。我相信坐在这个场馆里的每一个人，那些从99年追随她至今的老朋友们，一定也像我一样，在这束光里面吸取了力量。我们都被她的倔强鼓舞过，被她的蜕变带动过。也正是这种跨越时光的相互陪伴，才支撑着我们爱了她这么多年。9岁那年，我渴望拥有她的光芒，而现在36岁的我，想拥有她那样的勇气。我想像她一样，哪怕慢一点，也要坚定地长成更好的自己，因为能这样长大，想一想都觉得太酷了。准备好为你们唱了。
Pleasure 要落幕了，这期视频也接近尾声了。谢谢蔡依林用尽力气告诉我们每一个普通的女孩，人生从来没有标准答案，我们也不必活成任何人期待的样子。往前走，别回头，我们就是自己人生里那个独一无二的大女主。最后，愿咱们都能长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我是贝拉，我们在下一个更好的自己那里再见。